出手啊，是不是早点？有点早，这个点确实有点早啊，这个点多少有点早。你看里边是不是吃上了都？里边的人都开始吃上了，有很多人。来着早的冷的，去找个屋先吃着，给你截图，哈哈哈哈哈，对不对？咱们600人来，先给主播点点赞，刷到主播就是个缘分。大家早上好。冬至数9，12月21日就数9了啊！感谢我陈巅峰关注主播，几点出摊？10点，10点结束，6点吧，6点能出完。现在早餐你要说能吃早餐吗？今天怎么也得6点半出完摊儿吧？今天怎么也得6点半能出完摊儿。早啊，早上好，欢迎大家。这天就是走到哪都看不见道。热气腾腾一呼，唯一好一点就是风没有昨天大，不过也有风，有必要吗？哎呀，人家就是没睡觉嘛，人家是没睡觉的小朋友，来吃点早餐。早市几点结束？早市现在结束，怎么也得在10点就结束了啊！看，这是不是热气腾腾？看，早上好，大哥。早餐店现在都开始准备了，想吃早餐你们可以来了啊！想吃早餐你们就可以来了，欢迎哥哥姐姐们。你看人间烟火气，最抚凡人心，这是不是都在准备中？感谢乖乖，小河沿是吗？对呀，小河沿早市吗？这都早餐店。晚上有夜市吗？这块没有，啊，小河沿只有早市。对不对？今天冷，大哥多穿点没？搁这。凌晨5点半呢，5点25分，欢迎你们加入直播间。哎呀妈，我怎么感觉摊儿变大了呢？感谢老妹儿送的助力号角，谢谢。感谢老妹儿送的助力号角。你看人家是不是干大了？这边上那个大哥。他边上那个大哥是不是不出摊了？我怎么感觉这个大哥豆腐吗？豆腐剩豆腐感谢老妹儿破费了，是没点赞榜吗？哎，我早晨整了，我动手的时候整了，咋还没有了呢？感觉啥？是我的快乐老家，来吧，有时间来。这回出来了吧？刚才没有呢。咱们能点赞的朋友来冲赞吧。现在是啥呢？完了，白点了，再次绑上吧。我刚开直播的时候点了，没了呢。早市上有卖牛肉丸子的吗？你可真是。我早晨时候我进来时候一整了，因为我那前动手。早上好。早上好。你看看这是不是热气腾腾？生气了，生啥气？再点一波吧，辛苦了啊，辛苦了。现在是6300赞，咱们使劲冲过1万赞。你瞅瞅，热气腾腾，这天就真比昨天冷啊，比昨天可冷啊。感谢大家关注主播，谢谢关注啊。哎。都能煮了，哎，那好使吗？这个？我的哪有这普通的？那个是真子的，感谢关注啊！咱们现在600人，咱们先给主播点波赞，刷到主播就是个缘分，小赞咱给主播上一上啊！今天早上多少度？现在零下15度吧。我温度计这动手我都找不着，塞到哪去了？慢慢点的，不着急，是不是老冷了？比昨天冷多了。就这么说吧，大哥大姐老弟老妹们，今天要比昨天冷多了，多穿点吧，不要穿太少了。你们喜欢这个东北早市的大哥大姐们，你们来，不过体感上，你就感觉温度吧，温度跟比昨天低，现在大概零下15度左右，他现在这种感觉体感上还行，跟昨天差不多，就是体感在零下17、18度吧。
几点开始？怎么也得6。